然后拼出一句歌词形容邀请你来的这个朋友。歌词还得对，是歌词。哦，其实这个好，我要介绍王嘉尔嘛，这个是耳吗？这不是？我这也太多了嘛。哎，我已经拼好了。冰箱家族们，你的朋友来了！冰箱家族们，你的朋友来了！家里来钱了！来接机来了，接机来了，嘉哥来了，是，跟着我走，哎，是，哎呀，有，坐，你先坐，我有空往这儿摔跤，我。那今天要开3个冰箱啊！是啊， 3冰，今天这么多人，你看那么多冰箱。今天是这样，今天是好友局啊，冰箱家族邀请了自己最重要的人来到现场，像我就是邀请的刘宇。好邀请，好邀请。然后那个嘉尔邀请的维嘉，哎，我可以加入Into One了，是不是？不是。好了，说实话，那个我邀请的是佳佳，因为快乐家族觉得就是生活最有特色的就是佳佳，我特别希望她来，所以今天我就终于，而且谢谢维嘉是，谢谢维嘉是先是开始就是没有那个时间，然后确实是特别为我们调了档期，取消了其他的行程。对。把下半年所有工作都停掉了，就专门来。别这么乱说，乱说，不要。因为就是这个，我也非常想来这个节目。我也跟何老师我说，哎，冰箱我好像没有去过，正好有这个契机就可以来。好，所以嘉尔邀请的是大老师，对，来了这个拜托了嘉尔这个节目。其实每一期我都想邀请，每一期，但是因为太忙了，所以今天刚好约了很久了，约了1年多了，但是今天刚好。王嘉尔是长在大张伟身上的男人，真的吗？你没有发现吗？他上次你来的时候，他几乎是半期都是粘在你身上。我真的是，别给我，哎呀，你们什么都先给我呀！对。嘉尔为什么那么喜欢大张伟呢？为什么呢？我觉得特别需要照顾，互相照顾啊！拜托了嘉尔，我要怎么照顾你啊？因为嘉尔在我心目中就是我的微信从来没有出现过3个字儿，叫做我想你，我想你。嘉尔是唯一在我微信中出现过这3个字儿。哎呦喂，当时就是紧闭的双唇，颤抖的眼神，然后就是一直看着。你该不会也回了说我也想你吧？你没有，你就回了一个就是啊，那你什么时候啊？到时候有时间见吧。哦，是这样的吗？对啊，我没有回我想你吗？没有啊，我不是人。对不起。反正就是嘉尔真正在我的微信整个我的人生微信之中第一个说我想你的人，也是唯一一个，所以我得来。第1季的时候，我记得大老师跟嘉尔玩过那个10大腿。嘉尔输给全世界，只赢了大老师。请大老师和嘉尔来做个小示范，好不好？好。哇，这个有意义了，好多年了。好，这样，女士们、先生们，时隔15年，时隔15年哪有15年？15年要15年。来，准备。开始，我是要并紧对吧？你打开，你在里面。停！你在中间，你闭什么紧啊？你往2边看。好，来，准备，来，好，来啊！10大腿经典重现，爷青回，准备，3、2、1，开始。哇 ！No！ 不摔我呀！搭档啊！搭档！几分钟来着？搭档3、2、1，好，王嘉尔获胜。
然后是我们小雨，欢迎我们人数万的小雨。其实子明跟小雨很早就认识，对，这是你俩共同的决定，对不对？对了，对了。今天我们那个黄老师依然会跟我们做好吃的，对。另外我们特别感谢小杰。这位老师我没见过。对，小杰。小杰啊，对，是。那子明，我们这个是他们这个是对你们的形容，用一句歌词形容，而且用这个表情包拼出一个，用表情包拼出一个歌词啊。我看佳爷这个是什么？没有这个歌词啊。有这个歌词，你一定喜欢这首歌，就是你对我的感情，就是莫名其妙。来，嘉尔先猜大老师给你写的这个。加尔，对，你看这是耳朵，对不对？加尔，爱，抱大张伟，这是加尔爱，大张伟。加尔爱豹是什么？加尔爱豹是什么？没有这首歌。有这首歌，是一首非常那个广为流传，上下5000年非常红的一首歌，叫做我说不出口，等会儿啊。爱我你就抱抱我。爱我你就抱抱我，爱我你就亲亲我啊！行，哎呦喂，这挺凉快的，老出汗。这个有点难猜，太长了。球上有家爷姨。是不是球上世界对，世界上有何老师有，这是你嘛？有我有你，世界上有你加一，世界上有你加一，世界上有另外一个我哦，这是我，对，世界上有我，哇！因为我那时候跟何老师见面的时候。一见如故，我就觉得好像遇到了世界上另外一个自己。怎么这么深情啊，哥？比你还是差点啊。就是兴趣啊、爱好啊，然后聊天的感觉啊，然后就是一见如故，所以我就觉得好像世界上这太有意义了。我们这什么东西可以用点心吗，哥？这不是心吗？这不还用都印上了，还用点心？这个耳朵什么加耳，什么抱。这是给谁的？这个是给小九的，小九的。猜出来吗？一眼哦，我知道，一眼惊喜，一见你就笑。对了，对不对？对，一见你就笑。我一见你就笑，爱我你就抱抱我，妙。世界上另一个我，永远没烦恼。这个是 AK 的，AK 的。哇，这是啥？两首歌啊。我一见面我就觉得他和我应该玩不到一块儿去。对，真是玩不到一块儿去。我们当时觉得性格会有点偏差。后面呢？后面为什么又有什么事情破冰吗？关系？有一次我们拍一个商务，然后当时拍完之后大家都很饿，然后在车上有些人睡觉，然后车上没有开灯，然后他一个人拿了很多的吃的，他还吃东西，然后呢，工作人员就说要不要把灯打开，你看得清楚？他说不要，我在黑暗里吃就行了。他们都在休息。好暖心啊！是谁？哦，说是我。是你呀。哦，没关系。对，他细心的太多了。对。第一次见面看你不太顺眼，谁知道后来关系那么密切。这首歌叫《一个像夏天，一个像秋天》，是不是很贴？哇，很像。哇！今天有这么多朋友来，那我也给大家介绍一下我这一季认识的一个新朋友，真正不含糖。